长裙仙气逼人 ，Hebe 田馥甄一开口，让全场歌迷听得如痴如醉。Hito 流行音乐颁奖典礼三号晚间在小巨蛋登场，大开云集，轮番献唱。近年来爆红的乐团告五人也来参一咖。我的心你放在哪里？或许你根本就不在意，错过有哈林庾澄庆被误传死讯后首度公开露面，不止现身颁奖，也带来这首经典的《情非得已》。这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不敢让自己靠得太近，怕我没什么能够给你，爱你也需要很大的勇气。2023年重点奖项，虽然周杰伦没现身，却一举拿下四项大奖。歌后则是由拉拉徐佳莹夺下宝座，粉丝享受歌声之余，也替偶像感到满满骄傲。三立新闻王玉轩、杨欣怡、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